各位朋友，各位兄弟姐妹，大家好。我现在在湖南省宁乡市花明楼镇。这个视频带大家一起进去参观刘少奇同志的纪念馆。刘少奇同志是一个伟大的马克思主义理论者，是我们国家卓越的领导人，是一个伟大的无产阶级革命者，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开国元勋，对党的建设和国家的建设做出了卓越的贡献。现在我们就准备进去吧，戴好口罩进来了。首先我们看到的是刘少奇同志的汉语塑像。刘少奇同志的塑像是纯白色的，这是寓意着刘少奇同志的公正，刘少奇同志的正直。现在我们到里面的展览馆去。我这个普通话不标准，大家凑合着听吧。我们要学会自己走路，应该根据中国的特点，采取适合中国情况的方法来进行建设。这里面的字啊，跟这个画展太多了，我就不读了。大家想看的话，就做个暂停，就可以看得非常的详细。我和我的祖国，一刻也不能分割。无论我走到哪里，都留下一首赞歌。我歌唱每一座高山，我歌唱每。我心爱的祖国。
是一面旗，在汹涌的洪水里，你是一道堤，在破无人烟的戈壁滩，让山间腾飞的就是你，在特心境，高山上你在意。